到这儿了。好蠢的东西，快先走。生无所求，空把青丝等白头。青春无快来快来，他们到了。又不是三姐姐你成亲，这么着急做什么？叫你编排我，今天我就收拾收拾你的小蹄子。哎呀，好姐姐，就饶了我吧。来了来了，新郎官来了。我来迟了，妹妹们久等。我当母亲日思夜想的是个什么俊俏郎君，怎么生了这般憨丑？嘴脸是有些阿杂，不过母亲喜欢就好。丑是丑，听说以前倒还有些本事，为了抓他，母亲的家传宝贝都用上了，可是费了姥姥劲儿啊。哼，二姐姐真是勤谨啊，捉到好东西。